一个红的，一个绿的，红配绿配狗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桶王。最近啊，天气又开始变热了，好烦啊，热死啦。那么今天我们又要来开箱电风扇了，就是这个迷你 USB 小风扇。我保证这是我开箱过最小的电风扇。我买了两个，一个是粉红色的，一个是蓝色的。咱们来拆开看一下，拆出来呢是这么一个小东西，长得还是挺迷你的，超级小的一个。转啊转啊转转转转转转转，它两片扇叶呢摸起来非常的软，好像是硅胶做的嘛，非常的软，而且很有弹性。biu biu。另外它还有两个 USB 的接头，一个是苹果端口的，一个是安卓端口的，只要把它插在手机的 USB 接口上就可以转了。我的是苹果手机，把它插进我的手机里面，嘿，呜，开始转了，风力还可以吧，如果可以再猛一点就更好了，不过它不能。我去，我操，武警直接飞出去了，我的妈呀，如果要是刚才飞到我的脖子这边，我岂不是被谋杀了吗？我的妈呀，飞到了这里，咱把它安装上去。我靠，为什么会飞出来？一定是弄得太松了，再来一下。喂，重新启动。它没有调节风速的，就这么一档。还可以，可以边玩手机边吹电风扇，还蛮享受的。给你展示一下它的风力，风力还可以吧，虽然不是非常的大，但在炎热的夏天总比没有任何风来的好呀，知足常乐。我买它呢，主要是因为它比较小巧比较方便，然后没有然后了，就是因为它比较小巧比较方便，然后比较好携带吧，所以觉得这东西还是不错的。怎么样，这么一个小东西你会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麻烦给我点个赞加关注，如果你有什么